上周标普五百反弹接近5%，但是高盛分析师认为美股本季度扭转前推势还是要面临着美股企业盈利下滑、美国财政悬崖以及美联储加息三大障碍。那么高盛就预计今年年末标普五百回落至2000点，略低于上周收盘的2014点，明年呢也只有2100点，较今年微涨5%。今年2、3季度美股都以下跌收官，其中的3季度美股的跌幅和波动率均是创出了4年的新高。有债券之王称号的 Gross 预计未来6到12个月还会有更多负面的数据出现，美股还会跌去10%。